Hello，大家好。很荣幸哈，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个培训。那我之前一直在想哈，林老师说你周六帮大家做一个培训，我一直在想培训一个什么题目呢？因为很多的产品呀、商机呀、这个包括制度什么的都讲了无数遍了哈，我一直在想有什么问题是大家比较有共性的，然后呢又一定会发生的呢？我想了几天想出了这个题目哈，就是说这个瓶颈期。首先呢先讲一下什么是瓶颈期，出来的状态是什么哈。大家可能对这个词很容易理解，那瓶颈期，所谓的瓶颈期可能就是你在这个期间内哈，业绩下滑，收入下滑，不稳定，然后呢新人迁入的比较少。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有的人刚开始很兴奋度很高，然后慢慢兴奋度降低，觉得哎呀这个决策好难。包括呢你的这个刚才大谷老师讲了哈，就不光是你的下属可能出现这个情况，甚至你自己因为下属的懈怠或者因为他们的一些情况的改变，变成带动了你也变成这个样子。那么这个期间呢就是说很多人都有这个过程。那么怎么样去突破？首先你得认可这是一个在网络行销行业里一定会出现的事情。你不要认为说哎呀是不是我没找对人，或者是我的能力有问题或怎么样去怀疑这些。不会的，每一个人，我说的是每一个，据我的经验所在哈，每一个人包括钻石们也好，可能都对或多或少在某一个期间是有一个阶段是停滞的，或者是有一个相对的一个静默期。那么发生的比较早的阶段呢，可能是如果做的比较快的话，可能三个月以后可能你会有慢慢有这种感觉。比较慢一点的，有的人在上蓝宝之后叫做有一个蓝宝的静默期，在这个期间好像业绩不上不下，甚至还有点下滑，然后呢这个人的这个团队整个的这个精神状态不像刚开始好像生龙活虎的，就大家很努力往前冲，这个状态也发生变化。这个时候就会有很多人产生疑问和怀疑，那是这个事业没选对呢，是我的能力不行呢，还是说是这个我不适合做这个事情呢，还是怎么怎么样哈，会有很多很多的疑问出来。那么这个呢我就可以以我过去哈十几年在这个行业的经验，我很负责的告诉大家这个事情大家都会遇到，包括我的团队也有这种情况。所以呢首先你不要遇到这个事儿，你不要惊慌也不要害怕，这是一定会发生的事情。那么我记得我以前哈在大学的时候有一个学长哈就讲个，他说什么叫做老手，什么叫有经验，就是说你不一定不会避免这件事情发生，而是说你知道它一定会发生，你提前在那准备好。所以呢就是说并不是说今天这个人是钻石的，这个事情在他团队就不会发生，不是这样的。所以首先你认定这个事是一定会发生的，在某一个阶段，每个人呢或多或少会有点差别，大概的时间以杰斯来讲我觉得是三个月以后，或者是你进入蓝宝之后有一段时间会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发生这样的情况，我觉得第一个很正常，第二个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呢？我觉得人呢兴奋度都是有时效性的，是我们首先说普通人好了，人的兴奋度都是有时效性的。如果这个人把杰斯做这个事当做爱好而不是当做事业，就很容易发生这种情况。因为我们没有筛选，首先我们进入一个行业，我一直在讲它是一门是一个生意，对于经营者来说是个生意，它是一个行业，并不是说是一种爱好。有的人说哦，你说产品好没问题，我是你的朋友，那我就吃吃看。你说是那个分享能赚钱，或分享是个商机，好我就分享几个人看看。所有的东西都是抱着一个在试的这个态度，把它当做一个爱好。哎，我今天家里有事，我今天忙了，我今天怎么样，我把杰斯放在最后，我今天没空了，好杰斯放一边。他没有把它当做事业。如果当做事业的人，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今天我们在有很多是温哥华的伙伴，他们一定都知道温哥华有个 shopping mall 哈，有个商场叫做 Richmond Center。 我随便举个例子哈，那比如说你在 Richmond Center 商场 Richmond Center 租一个店面，我是移民快20年了，我之前是做进出口的，我曾经想在那租一个店面，但是呢没有位置。那么我们可能都见到在那个商场中间有一些小推车，就是也是一种很小的那种叫什么花车叫花车哈 OK， 就是那种一个小车哈，然后上面摆满了东西，它没有店面的，就在那个走廊上面。那我记得十几年前快20年前的大概那个
租那个车呀，一个月是几千块。所以现在二十年以后，我不知道涨了多少了哈。包括那个店面，估计成本也是很高的。那么如果你今天跟这个商店哈、商场你签了一个合约，比如说最少是一年期的，你付了一大笔保证金，然后什么管理费、水电费等等等等，你付了很多钱。那么你开的这个商店，你会不会因为这个商店你今天开门了，你很兴奋，开业的时候哈，通知亲朋好友都来了，然后第二天、第三天开了一个星期左右，你会不会因为很多客户到商店里转了一圈，问了很多问题，转身出去了不买商品，你第二天说，哎呀，太遗憾，太失望，把商店关掉？我相信所有的人都不会说，不会这样做。所以，如果你把杰斯当做一个事业来讲，你是不会轻易去关掉你的店门的。遇到困难很正常，很多人开店，对呀、可能一天都没有一个客户进来，或者是今天进了五个客户，问了我一些产品的问题，问完以后他说我转身出去了，他不会给你一个答案或者理由，这个很正常。所以做杰斯也是一样，你要有这种心理准备，那么你就是在做一个事业。如果今天你谈了一个、两个、三个，甚至五个、八个，他没有反馈，但是好在你的朋友可能还给你一个委婉的理由，甚至可能未来还有希望发展它，只是当时他没有签单而已。这个就像开店面一样，很正常。所以你千万不要把拒绝当成是拒绝你，可能他对这个事业商机还没那么了解，他暂时还不想跟杰斯链接，不想跟他合作。所以呢，很多人会说，哎，我会受伤，我被打击到或怎么样，这个是你想一想店面的问题。你不会，绝对不会因为店面有客户进来没买东西而关张。那第二个就是杰斯，你的投入比较小，如果你今天投入很高的话，我相信也不会轻易有人放弃这个东西。所以呢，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包括蓝宝静默期等等哈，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把杰斯当做爱好，你还是把杰斯当做事业，这两者你自己问问你自己，这个定义就决定你在杰斯能坚持多久。因为人总是好逸恶劳的，这个是人的本性，但是如果你把它当做事业的话，我相信没有人想说一个事业能一蹴而就的。那在这个拖长的这个事业当中，在这一段时间之中，你如何遇到困难、遇到瓶颈、遇到拒绝，你如何坚持，就是你一直要问自己，这是我的事业还是我的爱好。如果它仅是你的爱好，很多人有一万个理由放弃。所以呢，这是第一点很重要的，你自己先确定你自己杰斯在你心目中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好，那再一个呢，这是普通人哈，因为他本身兴奋期就比较短，这个很正常。那这种情况下怎么解决呢？对于两种人哈，新加入的伙伴，我建议你快速合格。为什么？现在刚好是有促销哈，就是特别好的时机。因为合格就变成是一个三角形，如果是你一个人，你又做了一个很小的单或者怎么样，你进来，你是不是分分钟有一千个理由告诉你，哎呀，这个事不好做，我怎么样，你不做了。可是如果你签了两个人，你的店开张了，三个人就变成一个三角形，三角形三个人同时不做的机会就比一个人要小很多。如果你比较会做的话，你会复制，在你签的这两个人里，你很快又让他这两个人合格，你是不是变成七个人的三角形？这个时候七个人同时不做的机会几乎等于零，很小，不能说完全没有，可能有特例，很小很小。所以对于新人的话，我很建议你这样做。那对于老会员，有的说，哎，我都做了一段时间了，我怎么怎么样哈，遇到刚刚那个瓶颈怎么办？我建议你先从你的后台去看，进入你的后台一定还有人存活，除非你的团队就剩你自己了，没关系。我有个伙伴，等一下我分享，他从他自己也还可以从头再来，当他的人脉都用掉了，因为他自己做两边，他把一边做起来了，用了一段时间，然后他另外一边呢，他放了很多他的朋友，结果他的朋友一个不剩，全部挂掉了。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很多人说，哎，反正我小区也没人，我挂掉吧，我不做了。但是他没有这样做，然后呢，他又通过各种方式去认识人脉，然后现在的小区基本上也是甚至签了一个钻石级的人选进来哈。所以呢，这个东西都是你自己有心，你就会想办法去改善这一些。那老会员的话，比较可行的方法是到你的后台去查，我是比较建议从上面开始查，但是从最底下开始，因为火要从最底下烧。比如说你查的你下面的团队，你有左区和右区哈，那大区我们先不管，先去查你的小区。那你的小区呢，从上面查哪个人还是活跃状态，你可以把它列一个名单。如果你团队活跃的人你都数不清了，
其实你就不太存在这个问题了哈。如果你的团队活跃的人，你是可以用数量数字可以表现出来的，可以数出来的，我建议你把这些名单列出来，然后从你这个活跃的人里面找到这些人他的团队还有在活跃的，然后就一层层往下挖，挖到最后最底下的，从最底下开始你们做一个计划，或者约在一起约谈一下或怎么样，开始去重新去布局。那我觉得是有可能把他们再重新启动回来的，利用现在这个促销。那另外一点呢，就是说还有就是说可能这个人没有团队，你可能一定团队里有很多这样的人，但是他有保持重销，他有在重复消费，他可能是个消费者，或者是他从经营者转成消费者了哈。因为我知道在瓶颈期有些人是从消费者转成经营者，有些消费者可能也不吃了，很正常。那么如果这个人还有在重销的话，我建议你把你的后台捋一遍，把重销的人找出来。因为只要保持重销的人，你的团队是活跃状态，他一定有积分，有一边他是有积分的哈。虽然小区可能没动，我是看到很多案例，当一个人发现他有积分，他根本没做，他不懂这一行，可能没有了解透，当他发现他有很多积分的时候，加上你比较 简单就是说明了的讲解，有可能会把这个人重新再启动起来。那我说的两个方法哈，第一个新会员尽快合格，第二个老会员你到后台去挖，挖两条线，一个是重销的线，一个是还在活跃的，就是这个团队里哪怕有两个人活跃都是好，一层层往下挖，挖到最底下，从最底下开始。那如果最下面的人动态动起来的话，上面人都受益。就是对新会员和老会员两种方法，我认为是比较落地可以去做的，可以执行的。再一点就是说，每个人要问自己，如果你今天有听过我的课，你要问自己，你杰斯是你的爱好还是事业？如果你的答案是第二个，是事业，我希望你重新捡起最开始奋斗的精神，按我说的这个步骤去做，我相信你会，你的团队会重新再活跃起来。那这是普通人的做法。第二点，我们很多人会看到说，哎，很兴奋啊，我的团队碰到过无数次，哎，我今天谈了一个大咖，我签了一个大咖，我签了怎么怎么样，我们都把所有把能力强的人，我们一直在主张叫做向上推荐。向上推荐就是推荐目前已经成功的人。那我认为成功有三种方法是最快。第一个，给成功的人打工向他学习。第二个，当你有一定能力的时候去找成功者合作。第三个，找成功的人来为你工作。我认为这三个是成功的最快的方法。那么很多人说，哎呀，我听了你的，我向上推荐，我找了个大咖，我认为他能把我的团队整个怎么怎么样，他憧憬了很美好。但是呢，发现做了一段时间之后，他的梦想破灭了，就是说他所谓的大咖并没有启动，他的黑马没有奔驰，没有奔跑起来。那这个情况呢也很正常。那我们来讲大咖有什么特质啊？第一个，大咖应该是能力比较强，在他的专业领域哈，在他之前做的那个领域可能比较成功。那么这个人本身具备成功者的素质是很好，但是你要知道他在专业领域成功，他不是说今天什么事儿都没有，我就等着你来跟我分享杰斯的。所以呢，第一个，他可能时间比较忙，他是兼职的，他来了解，来试试看或怎么样，这是第一个，他时间没那么充沛。第二个，杰斯不是他主要的收入来源，因为他做了别的行业，可能十几年、几十年或者是几年，他是已经有一个固定的收入来源去养家的。如果你让他切换到杰斯来，你没可能说，哎，你放弃一切。当然也有这样的案例哈，不多。有这样的特例，说我一看到杰斯我看懂了，我毅然决然把前面都放弃了。很多人是做一段时间之后放弃的，就一开始一听我就放弃的，这样人很少。所以呢，第一个他时间不够充沛，第二个呢他的收入不靠杰斯，第三个，凡是大咖你记得一定都有个性，他有他自己成功的经验，他有他自己的想法。所以这样的人有时候经常不 coachable， 我们讲不 coachable 就是他不按照你教他的这个方法去做，他有他自己的独立的想法。但是你要知道隔行如隔山，他在他前面的企业或者是怎么样他非常成功，不代表他的杰斯一定成功，这个是不划等号的。所以呢，我看到很多人，我们看到在台上分享的钻石什么，那是我们看到成功的他才能站在台上，可能有很多没成功的我们不知道，他默默无闻就消失了。很简单的例子，我自己团队有两个团队非常大咖，我们非常看好，我非常以为怎么会怎么样，设定的宏伟的目标，最后呢两个团队全军覆没。
这是发生在我团队真实的事情，但是我团队业绩并没掉，那为什么？因为不是大咖的人在运作，等一下会讲到这一点哈。所以说呢，大咖哈，黑马这个呢，我记得我原来的老师跟我说过一句话，叫做任何事情听其言还要观其行。任何一个大咖，只要他没把心思放在杰斯上，他都不算作你的黑马，也不算作杰斯的大咖。所以呢，我们去向上推荐，推荐有能力的人是对的，但是你如何能让他的心思摆过来？这样的人只要心思摆过来，那基本上后面就不用管，他一定是这种自动波，是自动型的，你基本上不用管他，他就会跑。只是说你要修正他一些东西，因为刚才我讲了，大咖都有个性，他认为我很成功，这样的人不太容易接受别人的，尤其是你向上推荐，可能你很难 hold 住他，你可能觉得有一些无力感，他不会愿意听你的建议。我认为说啊，你的这个我听听就过了，我有我的方法，我的方法我认为是可行的。其实事实证明，很多这样的大咖他走过一些弯路。包括我自己原来做传统产业的，我在这一行十几年了，我的第一家公司第二家公司我也走过很多弯路，就是因为我记得我做过一个分享，我专门分享我为什么会走弯路，就是因为他给我讲的方法我觉得哎，这太简单了，这不可行，我根本不听，我用我的方法去做，结果做完以后撞得头破血流，我又回来乖乖的回来说我之前的方法是不对的，那你我现在决定用你的方法做，那之后就很快。所以呢，隔行如隔山，一定要记得，就是说，当你感觉哈会有些这些大咖，首先在你心目中很明确，不用把它定义为杰斯的大咖，他是你的合伙人。第二个，你要知道他有个性，你要把正确的方法告诉他，即便他不听，你也要讲，在旁边做修正，用他能接受的方式讲。第三个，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他带去杰斯大学，或者带去我们的旅游。因为这个东西会让他看到杰斯的实力，看到那么多成功的人在分享，会无形中把他的某些东西点燃，是不一样的。他有可能会有欲望说，哎，我想这些钻石分享的这么好，他们可能在某些领域比我还要成功，那就会坚定他做杰斯的决心。那我之前没做对的两件事情，也不是说没做对，就是我的大咖，我所谓的哈两个团队全军覆没的大咖，去过几次大学，但是他们都拒绝去。他们说哎，这个我开会开太多了，我都是给别人开会的角色，你今天让我去听，我说这个跟别的不一样，那就伙伴去讲，我也有去讲，拒绝参加，很勉强很勉强去过一次，还是中途还溜出去干点自己的差事，最后果然证明这两个人全都挂了。所以依据我的经验看来，凡是这个人心思不在这里的，第一个他自己很难在杰斯成功，那这个就是说你的团队里面有这样的伙伴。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他很难带领他的团队成功，为什么呢？因为他不做了会是一个标杆，大家会看，哦，他这么能力强的他都做不起来，他都不做了，他下面的伙伴会没有动力。而一般我们讲的就是说，我们希望当地，因为像我们这个都是异地的哈，像我在加拿大，那当地的伙伴其实是有这个凝聚力的，他最有感染力，最有凝聚力。如果当地的这个领导人不做，当地的团队真的是很快就垮掉，因为人还是要有一个怎么讲，有一个人做领导，然后大家会大部分是愿意去跟随的。那么找到这个领导不容易，找到这个领导你启动他也不容易，所以有一点就是你要找对人。第二点就是说，我们很多人容易犯的错误就是，哎呀，我今天签了一个大咖，我好开心的，他会帮我怎么样，你憧憬的都是你的美好未来，但是你一定要反转，你要想，我把他带到杰斯来，我怎么让他在杰斯成功，我怎么帮他快速赚到钱，让他跟他的传统产业去比杰斯比那个好，他是被动收入。很多人的观念是，哎，我签了他好，我可以躺着睡觉了，他能帮我赚钱了。错了，一定是反过来想，我怎么帮他先赚到钱，只有他心思摆过来，他愿意做杰斯，他才能带给你收益。如果你签他进来他没做，你损失个人脉而已，而且即便他做了，浅尝辄止，他只做了一小段时间，你后面他的团队的人几乎很难存活。这是我自己团队亲身发生的事情，两支团队也很看好他们，当初的美好蓝图都画好了，最后呢也挂了，很正常，对我来说很正常，但是对伙伴会有一些影响。
所以呢，这个就是说边学边边做边学边总结，就是你所谓的眼中的大咖，一定要把心思摆过来，他才是杰斯的大咖。如果他没有把心思摆过来，他只是他的行业的精英而已。所以你要注意这几点：大咖第一个时间不充沛，兼职；第二个他有固定的收入来源，杰斯不是他的收入来源；第三个他有个性，他有可能不按着你的方法走。所以为什么我们讲哈，就是说找合作伙伴要三点都要符合。第一个我们叫做 personality， 人品，人品要好哈。第二个 capability， 叫做能力。第三个是 coachable， 就是说他受教，他愿意空杯的心态，愿意从跟你学起。这三条缺一不可，而且这三条顺序绝对不能改变。所以呢，很多人就是说他可能具备两条或者怎么样，最后呢发现说他并没有你想象中的给你带来杰斯的业绩，也没有你想象中的 他带来一片辉煌，他自己切换轨道成功的辉煌，没有的。我相信很多人伙伴我不用去问，我相信在他们团队中或多或少也会出现这种情况。所以这样的伙伴就是我刚才建议的，带去杰斯大学，带去旅游，让他看到更多成功的人士。如果你感觉你有无力感的话，让他看到更多成功的人士，让他愿意进入杰斯，他的心思摆过来，他的学习力你不用担心，他的往前这个自动播的这个能力你不用担心，你唯一要担心的就是他愿不愿意把杰斯作为他的事业来做。还是回到我们刚才第一个话题，你是事业还是爱好，这就是第二个对于精英你要发现的问题和你要去运作的方法。好，第三点哈，就是为什么有的伙伴做做就停了呢？杰斯这么好，就是很多人把杰斯复杂化了，做得太复杂。我在团队我一直强调，你千万不要说把每个人变成杰斯博士，没有人有这个能力。所以杰斯呢要把它简单化。我举个例子哈，我有个伙伴学习能力很强，然后呢看了好多视频，好多就是很杂哈，因为杰斯是我第一家遇到的公司，我之前碰过两家公司都是资料比较稀少，需要领导人去找资料然后给伙伴们去分享的。杰斯是唯一我碰到的一家，杰斯就是说资料超级多，你需要从每天铺天盖地的资料中你要去去粗取精，你要去找到精华来的，就是说给你的资料太多了，然后伙伴们面对的每天的资料也太多了，他需要从中去筛减。这是我唯一第一件碰到这样的公司。所以呢很多人把杰斯复杂化，我刚才举例子，这个伙伴学了很多，学的越多他碰到客户的时候他觉得杰斯太好了，我要把所有东西都讲给你听，在有限的时间里面，最后呢变成他讲不出来，他不知道讲哪是对，讲完以后不成交，讲完以后不成交，他面对客户的时候 他就讲不成，所以他就变成脑子有点混乱。但不是每个人都是这样哈，有些人还是可能还是很好，但是我们大部分你要知道，即便你是精英，你带的团队也是大部分是普通人。所以如果你把它弄得很复杂的话，变成你脑子里有很多知识，你不知道要调哪一块跟客户分享，你觉得哪个都好，你恨不得把你的知识全告诉他，反而抓不住重心。所以我觉得说谈单不成，他的自信心就下降，就会打击到他，就说哎呀我越来越不敢谈了，为什么我谈都不成，那我要找我的上属伙伴帮我去谈，他变成有依赖。所以一定要简单化。很多伙伴说很开心告诉我，哎呀我今天的 PPT 我又把它那个做了一遍，原来还好，我这做这几年他 PPT 换了无数次了。我跟他讲 PPT 不用换那么勤，就是这些东西谁讲都是这些，这些东西看图说话，你要做的是让你的会员会看图说话，而不是你会看图说话，因为他做完以后会有成就感，哎，这个做的比原来还好。其实我觉得杰斯产品变了吗？没有。模式变了吗？奖金变了吗？没有变。有的人甚至不会做 PPT 他可能还能做到钻石。所以呢其实我很欣赏有一个钻石哈，双钻石李明，他说他的团队就是他去讲课培训也好，他八年九年十年他不变的，他培训内容几乎不变的。那每个人去听，有人可能说哎，我听过很多遍我不想听了， OK， 你能复述出来吗？复述出来的才是你的，对吗？你听谁都会听，但是你讲的时候就会发现有盲点。
所以你不要老去变化，因为你的变化可能你学习力强，我非就我个人观点哈，不一定是对，每个团队的领导人可能有他的团队培训的方法，你不一定照我的去做，但是我认为凡是不能复制的都是没有生产力的，不管你讲的多好，人们记不住也无法复制，只是你能力强而已，这个东西是团队是很困惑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说要把杰斯做简单，特别简单，杰斯你就会知道三个问题，杰斯是什么，杰斯做什么，杰斯怎么做 OK 了，是不是？你不要给他铺天盖地的资料，你只要把这三个问题搞懂，真正的搞懂就行了。杰斯是什么？它是一个移动的，我们可以用手机去操作移动的电商平台。杰斯做什么？杰斯做推广，千万记得杰斯不是做推销，我们不是卖产品，推广推销一字之差，我们是做推广。推广什么？推广两个系统，细胞优化管理系统和交互式网购系统 OK 了，对吧？杰斯怎么做？就做四件事。第一个，大量使用产品，让你自己变成产品的产品。第二个，开张，开两个分店。这两个有人说，哎，我开张了，这边我爸那边我妈，我已经在摆好位置了，有用吗？没用，这个团队不活跃的。我所做的开张是活跃的，你找到的真正的是事业合作者。那你爸这边你妈那边这是站位，它不是事业的开始，所以你要找到真正的事业的活跃的合作者才行，这个才叫开张。第三个就是保持你自己店面的活跃，就是重复消费嘛。好，第四个就是复制，复制前面你做的，就这么简单。哎呀，有的人搞得好复杂，我记得我在那个瑞士旅游的时候，有个伙伴问我，哎呀，杰斯的每天配权出这么多的，都杰斯这配权大家都买，这么全世界这么大的量，他这个原材料从哪里搞的，他能搞得到吗？我就晕了。然后还有个伙伴问我，你怎么能保证我收到的是真的产品呢？我说你只要从正规途径买，杰斯官网买就是真的呀，你怎么能保证这个物流当中，这个配送的过程中，他这个快递不给我换货呢？我就晕了。其实我觉得这些问题都不用问，我也不会去回答你，我不会要求我自己变成一个杰斯博士。你有我那个在瑞士的伙伴还问我，我要求我自己成为一个专家，他有每个会员都成为专家，他有100个问题，我有100个答案。我说 no， 他有100个问题，我可能只有10个答案，有些问题我不会给他回答。那些杰斯原材料从哪里来的，它是生产杰斯的生产部门要考虑的问题，它如何保证所有人能用上，你为什么要去监管这个问题呢？然后再一点就是说杰斯的这个物流的问题，就是说收到的是不是真品，你为什么要去考虑的比别人特别复杂？我觉得其实这些都是不需要你去考虑的。然后呢就是说董明珠讲过一句话哈，我不知道是不是他讲的，我看是人家贴出来的。这个买产品啊，买卖结于就是说就是说始于是信任。很多人第一次成交，你签了可能5个、8个、10个，都不一定是你讲的很清楚情况下成交的，完全是基于信任。那么如果没有信，就是这是他们讲，董明珠讲的啊，我没有确认过，就是说如果他信任你，三言两语就成交了。他不信任你，你把中华文化上下5000年都讲一遍，他还是不信任你，是不是？所以呢我认为哈，就是说你开始做的时候，朋友是基于信任。那么刚才我讲的那个伙伴问我说，哎，原材料从哪来的，我说他是生产部门要考虑的问题，根本不是你要考虑的问题，我不会去回答这个问题，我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你只要确认对方的身份，他是消费者还是经营者，消费者他在意什么，第一个安全，第二个有效，是不是？这是消费者要考虑的问题，产品是不是安全，是不是有效。至于说它原材料从哪里来，有人帮你把关，有人帮你把上面印了 M 的标志，我就不分开来解释什么是 M 了。那你干嘛要去考虑它生产部门要考虑的问题呢？很累的。那它是对于消费者来说是不是安全，是不是有效就可以了。对于经营者来说，你的投入，你的产出，产出的时间和是否有风险，我只要能告诉你是四个问题，你搞清楚是不是可以了。我不需要围绕这个问题去掌握一大堆的问题，然后无厘头的或者各种问题堆过来，我必须会回答。如果我被卡壳了，被问住了，我就不是一个好的经营者。 No， 至少在我这里我不这样认为。我认为越简单的东西
越能复制的东西才是越有生产力的。所以当你的团队去复制一个东西，让当你的团队每个人都会拿着你的 PPT， 拿着一个资料，他可以看图说话的时候，当你在这个听培训，其他人可能在谈单的时候，你的团队才有生命力。所以说我认为第三个原因可能啊，我只是说有可能你把这些东西都弄得太复杂了，让每个人觉得我不学成博士，我不学会了，我根本没法做。我越听你讲，我觉得你讲得太好了，我越不敢去讲，是不是有这个问题？好，所以呢，千万要简单简单再简单，把东西简单化，把它弄成可复制化，这个我觉得是团队前行的这个基石。好，再一个就是我经常讲的自立，无为即有为。我的团队现在不同的团队有不同的群，然后他们的领导人又有他们各自的小群啊，群很多，我不是每个都加盟，都参与。我的做法，我认为如果你刚开始经营杰斯，你是新人，你冲在第一线，你去了解客户的需求，去回答他普通的最基础的问题是对的，你必须有这个过程，你要这样做。但是当你做了一年之后，你每天早晨打开手机还有无数留言，无数问题等着你去回答，离开你就团队就不转了，我认为绝对是你运作上出问题了，一定是你没做对某些事情。我的看法哈，我今天所讲的全部是我个人的看法，你们到时候可以去跟你自己团队领袖去觉得你有哪点不认同，你可以还仍然按照你所有东西产生生产力的就是对的方法，不是一言卡，不是一种方法。所以我认为如果你一年之后团队还依赖你生存，这个绝对是不对的。我做过，之前做过两家公司也比较成功，但是我很可以很自豪的讲，杰斯是我做的最轻松的一家公司。我之前我用了十几年的时间改掉了我做保姆的习惯，做这个会员保姆的习惯，因为这个可能讲讲容易，做起来很难。什么叫无为即不为啊？无为即有为，说错了。群很多，我看，我每天都看，我知道了解我团队发生的情况，但是我不是每个群里我天天在里贴东西，我群里头有问题我就答，我从来不做这种事情。当我看到有人问问题很久没有人答复的时候，我才会去解答，我只是充当一个应急的救火员，特殊情况发生的时候我才会参与，平常我不管理的。包括团队之间的大小事情，或者是他们的这些最基础的问题，我都不会问到我这里。因为我的团队，我有几支，因为我也希望冲钻石嘛，有几支团队领导人能力很强，强在什么？强在他自立。所以如果做杰斯，你不能下面出来伙伴是自立的，是自传的，还要依赖你才能这个杰斯才能做下去的话，我认为你杰斯一定做的哪里出问题了。所以说我打开手机，我就是看看他们在群里分享的这个大群里分享的信息而已，我不做任何事情的，因为他们已经足够自立，因为他们已经足够去解，因为其实最直接解决问题的是你当地的领导人。第一个没有时差，第二个他能力越强，他反馈的速度是不是越快。一个伙伴问到你，就像我开始做的时候，拿我自己举例，李英老师签的我，你们可以跟他印证，我几乎没问过他问题。为什么？因为他到处飞，我不知道他在哪，他也不需要向我报备。那么你问的问题是不是有时差？他有那么多会员，他会不会能看到你的信息及时回复你？我只是举个简单的例子，拿我来做例，那也一样。你的伙伴，比如说我们今天是温哥华的伙伴，可能有国内或者其他的，因为我们是国际化的生意嘛，你可能很多地方都有会员，你能不能及时的回复他？没办法，有时差，或者你在开车，或者你在谈单，或者你刚好在哄小孩，等等等等，有很多状况的，你没办法及时回复。那你的团队难道你不回复他就不做了吗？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所以说到这儿我又想起来一个案例哈，就是我团队自己的，一定是做学教，边做在做的当中发现问题，然后学习，然后教，育人教人是非常非常重要这一块。所以说我举个简单例子，我最近咱们不是有一个促销吗？第四大业促销，啊，促销的第一天开始好像是北京时间晚上10点钟，好，开始的那一天。然后我有个伙伴就突然发信息给我，那会差不多晚上12点，刚好那天我睡得比较晚，
他看到发，因为他发信息呢，我为什么会理他呢？因为他上面的伙伴暂时的因为一些特殊原因，暂时停滞了，也不是说不做了，就暂时有一些特殊情况，所以没有人带他。他找到我，我肯定要理他。那他告诉我他要下个订单，正常来讲12点了，他要下个订单，我可以说明天再下。但是他就说啊，我下个订单是因为我想推荐一个新伙伴，他要参加，他要买捷达 i 套餐。大家都知道捷达 i 套餐只有4万套，用抢的嘛。那我想好，那就抢吧。那我就他要先下完这个单，他才能去订捷达 i 套餐。好，正常来讲，晚上我们这边夜里12点了，那是不是我们可以说啊，我帮你做吧？可能对于我来说，下这个订单可能用这个7-8分钟哈，或者5到10分钟之间就搞定了。那后来，但是我知道他是个很爱学习的人，而且他是说。但是我也知道你那边时间比较晚，非常不好意思打扰你，因为我刚下飞机，他也是在工作状态，然后刚下飞机，所以我又很着急，所以就找到你，挺不好意思的。那这种情况就让我的内心里就觉得说，这个伙伴真的是蛮努力的，我一定要帮他。好，可能的很多人的做法就是，好，那你把资料给我，我帮你下，10分钟搞定，睡觉去了。我没有，我想这个人是学习力很强的，我知道他是属于能自传的那种。我说好，那我来教你。怎么下订单？那这个过程中哈、啊，其实后来七七八搞搞了很久，并不是下单这个流程有多复杂，是因为下单的这个过程中，他又说，哎，我要用那个代币来付款，我现在有奖金了，又开始教他怎么进后台去弄代币，我也发现他后台又进不去了，因为不是后台进不去，是那个电子钱包进不去了，因为好像是说又要重新设这个密码，反正等等一系列问题，就一直搞到差不多快2点。但是这个订单还是下下去了哈，那我们就想各种办法，在我的认知里面想各种办法，最后还是解决了。我想举这个例子，就是说我宁愿花2个小时，到凌晨2点钟这个单下完了，教他教会他，我也不愿意花10分钟帮他把这个事情做了。因为什么呢？如果你帮他做了，当然这个是个个案啊，只是下单而已，后面还有很多其他的事情。我最近有个伙伴也是广州的，也问我，哎，有个什么什么事情。怎么样我就帮谁做，我也讲的是你不要帮他做，你要教他，虽然你教起来很累，但是你要知道你教会他了，他所有团队的伙伴同样的问题绝对不会再回来问了。那这个问题如果你不教会他，他会反复，他还不会，同样问题他可能过段时间忘了答案，他又回来问，然后他下面的伙伴对于这个问题还是不会，还是回来问你，那你要花无数个2个小时去回答同样的问题，你反复在浪费你的时间，在做无用功。所以我一直反复强调团队的自立是多么的重要，教教教，记住这个字，而不是帮他做。所以教会他你就很省力，你只是费力一点点而已，之后你就会同样问题。那如果你的团队伙伴都很自立，这些东西他都会了的话，遇到问题他直接马上就解决了。所以我一直讲，你团队发展的速度就是你发展的速度就是你团队发展的速度，很简单，你自立的速度。其实这个是，你越自立，你就能力越强，因为你是反复在帮别人解决问题的。但是你还有一点，当你足够强的时候，你要往后退。我看着问题，我不帮他解决的；我伙伴有问题，然后问到我，我不解决的。当然不一定对啊，我又强调，你们千万不要复制我的东西啊。如果你认为不对，你可以按你的方法去做。但是我是特意的。不在群里去贴，这个群我不主导，有问题我不解决。我会发现当我有一个短暂的停顿的时候，马上群里就有人来解答这个问题。你要培养这种自立的精神，你要给他们锻炼的机会。如果一个事情离了你不转，这个团队不转，所有事情都堆到你这才能解决，我不认为它是一个好的团队，我不认为它是健康和良性的。所以当你的团队不来问最基础问题的时候，当你只解决只有你才能解决的问题的时候，你的团队才会健康的发展。我可以毫不夸张的说，如果我对我的收入现在满意的话，我就可以退休了，我可以关掉手机，我什么都不管，我可以做得到。因为下面的伙伴他全部都足够强，他全部自立，甚至我的伙伴说，如果让我下面的伙伴来问你简单的问题，我觉得是我的耻辱，是我的没做好工作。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老师的心态，你要教会他们什么叫复制，什么叫倍增。没有复制不可能有倍增，如何能复制？简单才能复制，这又扣回原来那道题，简单才能复制，复制才能倍增，倍增你才能自由，你才能看到你要的收入
时间自由、财富自由，最主要时间自由啊，你才能灵魂自由，到李老师这个境界了哈。所以说，你要学会装聋作哑。这个问题你可能很简单，对你来说就是特别简单，就像小孩学走路一样，或小孩学吃饭，他掉的满脸满身都是饭粒，对于你来说你喂他一口就直接喂到嘴里，对吗？那你为什么还要让他有这个阶段呢？你要舍得，就像带自己的孩子带自己学生一样，你要舍得让他自立。你不要说什么事我都帮你做好了，哎呦看起来效率很高，哎一下就做好了，好你可以做其他事情。其实他现在要做的正好是要锻炼的阶段，而你要做的是最有生产力的事情，只有你能做的事情，你只有让他成长，你的团队才能成长。所以这是我一直一直反复强调的事情，自立自立自立，团队的自立。好，那么这是第四点哈。最后一点就是说，做杰斯要有爱，我不是说的大爱，很多人说我带着大爱来做杰斯，没错，对的，我所说的爱是爱，爱这一行，我们叫做干一行爱一行，有没有？选择你所爱的之后要爱你所选择的。如果你爱杰斯，你爱到骨子里，你就不会轻易的放弃之前说的那几条，你都不会发生。你先别说哎呀我下面伙伴不动了我怎么办，你是你上面伙伴的下属，先从你开始，你先看你自己，观自己，观内心，观你自己先定义，你才去看你下面的伙伴，你先把你自己搞定，对吗？所以说干一行爱一行。好多人就是说哦，那个怎么讲呢，我是说我是爱杰斯的，但是公司出现一点点问题，货物运流慢一点，或者怎么怎么样，团队里出现一点问题怎么样，他就能否定整个他这个事业。你能说他是爱杰斯的吗？我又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我刚才讲了黑马的故事哈，两个团队都没有了，但是我业绩还是在增长，因为很多人不是黑马，事实证明他变成黑马了。我有团队特有意思，我今天早上来之前哈，中国已经十二点我几点出来，九点二十多出来，他那边十二点多了，他给我报喜，之前他不介入到我这里的哈，因为他签了单他才跟我报喜，因为不是普通的单。他讲他最近签了四个大咖，那当然肯定是向上推荐嘛哈。他说他是行业的小白，他是素人，他没有做过这一行。然后呢，他最近签了四个大咖。刚才给我发信息是因为他觉得我是绿宝，他平常不跟我联络，他所有的问题他们全自己搞定了，平常不跟我联络。好，他说签了四个大咖，这个今天晚上他的晚上签了这个。基本上他当地这个城市哈，这个网络营销行业的半壁江山，这个人都能 touch 到，他就很开心哈。我能理解他那种心情，他跟我平常他不怎么跟我联络，那我也很开心哈。那我就在想这个事情，为什么他最近突然爆发哈？他是一个你永远不会觉得他加盟的时候，你会把他当成黑马，把他当成一个大咖来看待的。他是小白，而且还是小白里比较弱的那一种。你绝对不会想象说我要重点去培养他怎么样。那为什么他业绩出来了，而且出得很厉害？用他的话讲，我来形容他的原话，他说可能他们觉得我都是小白吧，他们都觉得我是小白，那我都能做成这样，我都能赚到钱，他们想他们一定会，这个平台不知道多简单多容易做。这是反向的例子哈，这是他的一个观点，当然他也比较谦虚。那么我在反观这件事情，我就在想今天讲这个课，那为什么其实啊，所谓的大咖也好什么也好，就像咱们大家都愿意签哈，就是哎业内人士啊，或者他比较成功人什么都愿意签这样的。但是当这个普通人哈，还是我说的观点，当他的心摆过来，他干一行爱一行，当他产品呢，他让他的家人受益，这个杰斯产品是让他的家人受益，当他爱上这一行，他有没有这个瓶颈期？有的，他曾经差点也挂掉了，但是之后通过一系列的工作努力，通过我刚才说的那些方法，因为我就是把我的运作的方法提炼总结出来的，那你们可以拿它去在你的实践中去试哈。那通过一些方法把它挽救回来了，结果他现在突然业绩突飞猛进，他兴奋的不得了。那又扣到我刚才说的题目，所谓的大咖还是怎么样，当他心摆过来的时候，普通人也有可能成为大咖，他有能力签到大咖。当这个大咖你已经认知他的能力，他的
之前的成功，当他的心没摆过来的时候，他只是他那个行业的大咖而已，他不是杰斯的。所以我就举这个例子，很普通，普通到你简直都看不见他，你绝对团队那么多人里头，你不会想到是他。结果他爆了个冷门，这样的事情在我团队很多，不是就他一个。我今天举他一个是因为我走之前他刚给我打个电话，哎呀这亲自你就他我也没想到，甚至他签的人里面还有其他人没签到，那些人都比他厉害，但也在我团队里哈。那我也很自豪，不管怎么签都在我这里了。那因为在这我这里我才知道嘛，也可能别的团队人也邀约过或者做过尝试没有签成，那为什么都签到他这里了？第一个，他热爱杰斯，他分享是带着真情实感。你能通过他的分享，因为我听过他的分享，我感动到要掉眼泪了。我因为对于我来说，我听过太多分享了，他的见证会让我一直想着掉眼泪。第二个，他真的爱。这个爱不是说谁强加给你的，一定是你发自内心的。他相信杰斯改变了他家人的身体，也能改变他的命运。而我刚才讲到有两种人，当我们这个出现这个瓶颈的时候，大咖，你之前认为大咖不动了，普通人不动了，业绩下滑，收入没上涨等等等等，这些问题发生的时候，其实呢这个事情就是说，刚才我讲到了哈，我有点思维有点乱哈，打到这儿，所谓的大咖，所有东西都是听其言观其行，业绩才是硬实力，靠业绩说话。所以这个小白他为什么能够突围冲出来，包括团队其他伙伴，我相信你们做过一段时间都会看到你团队有一些你原来没看好的，你原来从来不认为他会出彩的人最后出彩了，就是他真心的爱，他不会轻易被一些事情打倒。当你爱，就像你谈恋爱，你会因为你发现你的这个男朋友谈了一年以上了或者多长时间，一个很小的事情你发现他的身上有，或者一个不是你不能容忍的事情，你就跟他分手吗？所以我说的爱一定是真实的，发自内心的，而不是你标榜的我有大爱我怎么样。其实我觉得中国有句老话叫做穷则独善其身，达则兼济天下。你如果能独善其身，把你自己首先管好就很好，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是别人的下属，先不要管你下面怎么样，你不看前不见，不看上不看下，不看左不看右，先看你自己。如果你能把你自己塑造成一个爱杰斯的，真正的爱杰斯的这样一个人，你就会比较有抗压性。最近西雅图，最近洛杉矶都地震了哈，我们要修建的房屋要比较抗震，你的内心里面也要修正一个堤坝，修正一个东西，是你要比较能抗震的，不会因为谁说了几句什么，下属说了什么，你跟他一起抱怨，不会因为公司计划慢一点，哎呀，这个公司怎么回事，我有一万个理由我不做了，他慢，他不是不济，如果你的奖金正常收到，你的货正常收到，稍微迟一点，有问题吗？没问题啊。对于我来说，一个企业他能做到这一点，跟你息息相关的就两条，你能不能收到货，能不能拿到钱嘛，对不对？这两条都没有任何改变，你是没收到吗？还是你没拿到钱？如果这两条有一条发生了，那真的你要思考了，连我都要思考了，没发生吗？是不是？所以很多事情，你有一万个理由可以放弃，你只有一个理由可以坚持，那就是你真的爱杰斯，把杰斯融到你的骨血里面。好，我再重复一下我今天讲的东西哈。第一个，这个事情瓶颈所有人都会发生，所以你不要惊讶，普通人发生啊，有解决的方法。好，我刚才讲的解决的方法我就不去重复，再重复一遍了。精英发生了也有解决的办法。好，这是两个方向。第三个就是简单化，杰斯简单化，不要做复杂，你不要把每个人变成杰斯博士，这不是一个博士培训学校，简单复制，好复制哈。第四个就是说无为即有为，你要给别人成长的空间，你不要大包大揽，什么事都帮别人做了，你不要认为这样你就是一个好的上属。 No， 我不认为这样是一个好的上属，所有事情一年之后还堆到你这，必须你才能出面解决，你绝对不是一个好的上属，你绝对团队没有生产力。好，最后一条就是干一行爱一行，杰斯你爱在内心，爱在你的骨子里，那么
我讲了，你坚持下去，不出现那些瓶颈，只有一个理由，就是你爱他。所以说，上面这些瓶颈出现了，我也讲了相对应的方法，不是唯一的方法，是我的经验的总结出来的方法。所以你们课后可以去分享，去想想你们团队带团队的方法。如果有一点刚好是你可以用到的，我就很欣慰了。所以说呢，500个钻石有500个成功的方法，找到最接近你的、最接地气的、你最想要、最能够落地、能实施的去做。千万不要今天啊，这堂课听完了，我觉得哎有点收益，之后又忘到一边了，我继续听下一堂课。很积极参与的人是好的，但是只有参与没有落实的人，其实仍然是不太靠谱的。所以选靠谱的人做你团队的伙伴，然后呢，真正把杰斯当做事业，而不是当做爱好来做。这就是我今天分享的所有的内容，谢谢大家。